问界 M9、方程豹豹8都带华为的智驾，你更喜欢哪一个呢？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不是国产车独有，那100多万的奔驰、宝马、奥迪它也有。有人说车不就是用来开的吗？那么多花里胡哨的功能到底有啥用呢？如果你买个便宜的车呀，确实它这个代步属性是非常重要的。但如果你花到30、40万的话，它就必须要给你提供情绪价值，它要有更好的性能、更多的舒适化、智能化的配置，让你感觉很爽。大冬天冷风嗖嗖的，别人都喝凉水，你能喝上50度的热水，这难道不是情绪价值吗？豹8和 M9不一样的地方，它是一台非承载车身带大梁的越野车，它不仅仅能城市通勤代步，而且它还能去沙漠、去草原、穿越无人区。豹8插电混合动力要比增程式的结构复杂得多，这个发动机能实现增程式发电的功能，还能实现直驱的功能，而且这是一台 2.0T 的发动机，要比 1.5T 的发动机功率、扭矩都要大得多。非承载车身带大梁就意味着它能去更多坎坷的路段。它标配了一把后桥差速锁，高配的版本呢还有前桥的差速锁。在2个轮失去附着力的时候，甚至只有1个轮能抓地的时候，它就比那些没有差速锁的车有更好的脱困能力。它还有一套跟仰望 U8 同款的云辇 P 液压减震，底盘可以软硬调节、高低调节。底盘调高之后呢，它的涉水深度可以达到900毫米，也就是说，你可以开着它去沙漠、去草原、穿越无人区、走河谷，它可以提供比城市 SUV 更多的情绪价值。前排的座椅标配通风加热按摩头枕音响，2排座椅标配通风加热，高配的也有座椅按摩。冰箱、副驾驶的屏幕、电动调节的方向盘、电吸门也都是标配的，高配还有无人机的版本可以选。在舒适性的方面呢，它做的非常到位，100多万的豪华车有的配置它有，100多万豪华车没有的配置它也有。10月份国产车的销量占到69%，新能源的销量呢占到57.2%，而且这个数据还在上升。在越野车的市场，合资燃油车也很难招架国产新能源的猛烈攻势，让我们一起给他们点个赞吧。